欢迎来到趣趣聊影剧。我们今天因为金马五六要即将颁奖了，然后我们就来做一个很欢乐的预测跟介绍。那请到两个我在业内非常尊敬的前辈，尊敬，膝关节关节大哥，还有张哲明哲明哥，嗨。所以好，我们接下来看男主角的部分。今年男主角真的非常奇妙，对，因为只有三部片入围。然后五个男主角，一个是阳光普照的父子档，另外一个是叔叔的情侣档，跟京都的朱百康这样子。朱百康入围让大家都比较意外了。是太保入围也我也蛮意外的。袁富宝跟太保刚好都拿过金马奖的最佳男配角。男配角对。所以他们两个是拿过奖的。其实我觉得叔叔这个角色那个同性恋中老年人同性恋的角色不太适合太保，因为他有努力在诠释，但是怎么看就是不觉得他像一个同志。对，但当然他因为他的对手袁富华是非常细微的演法，所以你就非常像。一对比下来，你就觉得太保就是不是很像。会不会说他藏得太好了？压抑的那一种，就藏得太好。你看他最后人生的选择还是那样、啊，又回到家庭。对，但总之我觉得没有说服到我就是了。嗯嗯嗯。所以我要投的是阳光普照。对，我一定是。我希望是在阳光普照里面，然后我想要投的是吴建和，这很难选哦。你选陈以文吗？其实因为我觉得，因为陈以文在前三分之二的表演方式比较直面，比较单一，就是一个是而且有一点愤慨，然后叨念的一个爸爸，讨厌的爸爸。但是但吴建和不一样，吴建和他等于是我觉得整个片子里面角色最完整的是吴建和，对，因为他连在他被关了都有戏，对，所以等于是他的角色背景很完整，让他发挥空间也大，然后他不是一直叨念，他都是没有讲话的戏很多。他最厉害的都是没台词，然后眼神、情绪，对，然后偶尔的爆发，就是我觉得他拿捏的很好，就是很难去挑他的缺点，很细微。对，我觉得台湾应该要有一个年轻的影帝再出现了。真的，台湾真的超久了，已经很久，十几二十年都没了。自从小天阮经天之后就没有了。对，哦、對耶，那今年又是刚好这个是很好的机会，但我觉得。也蛮听到蛮多人称赞袁富华的了，哦，因为他确实是演得很细腻，啊，但是我会觉得他去年他才拿到男配角，那个这两个他的那两个角色有点类似，有点雷同，对，所以觉得惊喜度不大。我觉得这一组很难投，原因是这五位都没有所谓的主戏啊，都是。互相衬应，互相呼应，所以要穿蛋黄，等等。可是我真的很想啊，你知道，因为我想法跟哲明很像啊，我觉得要么就是袁富华跟巫建和，我选一个。哦，我真的是很难选。但我隐隐觉得，就是可能有一些评审们会觉得，就是陈以文大哥，就是他的资历，或是还有，我觉得只要搞不好评审团里面有一半爸爸，大概就会投陈以文。对，因为就是他们能够有共鸣嘛。对啊，对。所以我觉得这组我有点难决定到底一定要投谁。但是陈以文真的对我来说就像是那个我最亲爱的陌生人的那个雪凤姐，就是赶快啦，这个老公人，然后拎出来的人，想跟老妈，而且没有人同情你，没有人觉得你是一个好爸爸。因为陈以文在片中的角色显然是比较，就是一直过去来讲，他都是墨守成规啦。嗯，你会去指挥别人，但是你从来不会让自己进步。这种人其实在社会上很多，真的太多，就是你讲那种那个指着别人说四根手指指自己就是这种人，就是典型的这个。那陈以文最后是在这个故事里面得到一个救赎的，所以他会让人家觉得这个父亲最后是有所改变的，他也推动了阳光普照最后的结局会有不同，所以关键性作用重点性来说陈以文很重要。但我觉得他就是用戏的剧情去包他最后的情绪，而且还有台词。对，他讲那段台词这样。好难选啊，这我这组我觉得超难选的。所以你要选陈以文、袁富华跟吴建和选一个吧。哦，所以你还是没选出来。不好选，两的两的，我想来，我选吴建和。哎、欸，我也是吴建和，我自己会觉得，如果吴建和没有独得的话，那还就跟陈以文双蛋黄好了，就是我自己会有这样的想象。觉得去年已经有发生，是去年吗？七月与安生前年，他前年。对啊，我觉得双蛋黄的几率不高吗？要避免发生啊，除非像七月与安生那种。
已经完全融合在一起的那种的，我觉得我觉得今年双蛋黄可能是在新演员。新演员，你在许愿？那待会再来讨论。好，安心狗狗家要看别个奖的话，来点其他影片哦。好，拜。再会。